我们现在就是提前从酒店 check in， 然后到了这个叫做长怡的叫做住这个 airport 中间的这个算是一个商场吧，还有吃的和这么个逛的这个地方，然后提早过来就想看看这个住到底是有什么，大家都很推荐。然后因为现在时间太早了，才早上8点钟，没有任何 store 是开门的，所以我们先在这个 Priority Pass Lounge 这边休息一下，等餐厅和商店开门了以后，就顺便看一看。这是这个 lounge 配的这些吃的东西，等等我们再去看一看。然后他顺便还送，这是1人1罐啤酒，正好来新加坡也还没有在他们那边喝过酒，来试一下这个 Tiger， 也算是试一下本地的啤酒吧。然后他 lounge 这边呢还可以用电脑，那边有个 meeting room 和 nap room， 然后呢还可以在这边冲凉，可以在这边待大概3到4个小时，3个小时。所以说整体的设施还是非常棒的。真是太可怕了，这哪里找得到啊？全是接车的，根本不知道谁是谁。另外一头还有。2 hours later. Here we have 20 villas only. And regarding our land is 5.5 hectares that our land. Wow. So we have some type category villas. We have family full villa, like the right side, we call it family. And then regarding of type of villa, we call the full villa. We have also the new property for the balloon, the hot air balloon. For the in-house guests, we have the special price. $80 if you want to do the ride. How much? $80. Okay. I see. Welcome. Thank you very much. On the right side. Oh wow. Thank you very much.
我们现在就是在这个巴厘岛的 Coffee Plantation 这里，他们这里有很有名的那个猫屎咖啡。然后呢，做完他们这个巴厘岛这种 swing 以后。 Looks nice, babe. Okay, SP. 做完他们这个巴厘岛这种 swing 以后，他们就会有2种选择，一个是给你上一杯猫屎咖啡，然后再有一种就是它这种 welcome drink， 有各种各样的茶和各种各样这巴厘岛除了猫屎咖啡以外的本地咖啡，这是免费的。 现在要去 rice field 啦。 Okay. The right side, you can see the right side. Okay. I'm waiting with that. Okay. See you later. Thank you. See you. 好多小这种手工工艺品。
现这是刚刚从这个水神庙这边出来，然后呢，司机就带我们来了这个农家乐一样的巴厘岛的这个餐厅里，周边的环境还蛮酷的。说是餐厅，其实是这个棚子。然后我发现他们这里好多那些狸猫，就是那种做咖啡那种狸猫。你看那个那个笼子里面有一只。叫果子狸。哦，果子狸，所以说还蛮多的。然后呢，他们这边推荐吃的一个东西呢是这个烤鸭肉，所以说我们点了一份他们这边烤鸭肉和一个他们这种叫做 personalized 的一个套餐吧，到时候试试怎么样。现在到了一个猴子森林里，真的这随时随地都能看到一只猴子。